好男儿志在四方。岳某一生光明磊落。啊，平儿，父亲不死，他们不放心呐。奉丞相之命，闯入者杀无赦。吃我一脚！岳元帅以自己的死成全了他的忠义，你死算什么？父亲忠心大宋，皇上还杀他，眼睛是瞎了吗？皇帝眼中只有龙椅，何来忠臣良将？别哭了，平儿，听岳元帅之言，解救蒙冤之人。多谢盟主相救。多谢盟主相救。谢盟主相救，吃我一脚。给本相截住他们，杀无赦。秦桧，你休想再跑，今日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本相，不，小人错了，我该死，别杀我，我还不想死。不杀你，你还真敢痴心妄想？你以为我愿杀岳元帅？我们都只是猫罢了。我只是御前的狗，圣上要我咬谁，我就咬谁。我也是不得已呀。杀他一人何用？切！
一条狗吧，留下它，自有万千口水淹死它。何必杀一条狗？你滚吧！若再为恶，必亲手杀你。谢姑娘，不，谢姑奶奶，不杀之恩。谢姑奶奶，谢姑奶奶。志在四方，好男儿志在四方。